演托马斯这次被议论，我反而觉得不对劲，因为一对情侣分床睡居然能被兄弟说成太离谱，放到短视频评论区，没准还要被剪成感情破裂的证据。可咱们冷静想想，打呼、说梦话、睡着后还会打人，难道非得挤在一张床上才算恩爱吗？事情其实很简单，瑞安在播客与托马斯兄弟在家里说，在曼彻斯特我们分开睡，各自有自己的客厅，原因也没藏着，未婚妻露西早就解释过。说白了，瑞安会打呼噜、说梦话，睡着了还会打到我。到了伦敦，因为房子小，两个人只能同床。瑞安的兄弟亚当听完直接吐槽，他太离谱了，你应该和他睡在同一张床上。就是一件事儿，叠加上日常观念的碰撞。另一件事是两人在哥本哈根旅行时公开接吻，瑞安还说自己非常着迷，称露西像是爱上了自己，距离斯科特都觉得意外。对于露西来说，这有点太公开了。你看，分床睡被嫌不够亲密，公开秀恩那也被怀疑是在表演。对情侣怎么做都有人能挑出毛病。说白了，争议不是出在他们到底爱不爱，而是大家对爱情的想象太单一。以前很多人相信情侣就该同床粘在一起，时时刻刻证明爱情。现在生活方式变了，睡眠质量、个人空间、育儿压力都成了关系的一部分。分床不等于分手，安静相处也不等于冷淡。以前的不拘小节被理解成真实，放到今天就可能被剪成没分寸。以前公开表达爱意容易圈粉，现在一句我非常爱他也可能被说成油腻。时代审美变了，性别气质的规训也更细了，男性不能太黏，女性不能太冷，情侣不能太腻，也不能太疏离，所有人都得活成观众觉得舒服的样子。瑞然当然不是完全没有问题，他在播客里谈伴侣的私生活，尺度拿捏的不算完美。兄弟们一笑，片段被单独截出来，就很容易变成感情不和的戏码。可全网群嘲断章取义，翻旧证，真有必要上纲的人格审判吗？不是他做错了多少，而是他的直白表达撞上了今天越来越严苛的亲密关系审美。说到底，这就是个人性格短板，撞上了全新的舆论规训。但其实这场热议对瑞安来说也是一次很深刻的提醒：伴侣时别把打呼、说梦话这些生活细节当成天然笑料，尊感的守住，表达爱意可以继续，至少尊重露西不喜欢公开秀恩爱的边界。面对兄弟调侃，也别为了节目效果把两个人的私生活反复消费。爱不是必须睡在同一张床上，更不是必须向全世界交作业，把日子过好，把边界拿稳，这才是对这段感情真正的负责。